我给你打赌，他肯定没有舞伴，就他那样怎么可能有嘛？成天不说话，谁跟？吵死了！哎，好凶啊！快走，快走！看什么？你要修车啊？我，老板，修车，车链掉了。谢谢你上次帮我解围，不过他们说的都是实话，今晚就我没有。修好了。谢谢老板，修车费放这儿了。不用。我会开车，快点！六班到了吗？五班到了，你们呢？你修车费给多了。你怎么现在你还缺舞伴吗？嗯，